OK， 然后我现在特别难受，我刚买的烤冷面掉，给大家还原一下刚刚的情况。我这烤冷面是放这儿的，是放在我的膝盖上的。我想着我如果放这儿，我肯定会掉的，但是我没有再想多的了，我想我肯定会掉，然后十秒钟不到，它就掉了。没有，这只是一个很普通的小视频而已。再见。